大家都知道中国的自动贩卖机超级方便，有人脸支付，还有手机支付。今天我们要看一下欧洲的农村能买到有一些什么奇葩的东西。我们会去到三个地方，第一个呢是我们要吃披萨，准备好了吗？所以一开始我们就按，然后我们想要一个 pepperoni 披萨。 OK， 11.9 支付，支付。OK， 哦、oh, ，我还可以有免费的东西，哦，哦，蘑菇、虾 ，and 番茄，蘑菇、虾、番茄，我能拿到什么？而且它只是加热这个披萨，那个披萨还是在比利时那边做的，每天他们会放在里面，据说还好吃啊什么的。我们现在已经等了一分钟，我穿了一个外套，因为太冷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同志们，最后十秒，准备好了吗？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新年快乐！包装挺好看的，热热的，我们现在就要把它吃了。披萨都快被吹走了。OK， 哇哇 ，what the？ 你看，有一点贵哦，12欧，挺香的，看得到吗？废话不多说，它真的有点好吃啊。但是啊，我说你去餐厅的还是绝对是有区别。一小时我给它一个9分，因为12欧。这么快，5分钟内，你会买吗？这个是一个农场，然后一会儿我给大家看牛。但是看牛之前，我们要喝生牛奶。这个生牛奶是24小时可以喝的，而且呢，都是从这个农场自己去搭出来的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看看哦。这里的一个特点哦，是这个机器哦，1升是1欧，你要带自己的杯子。哇，谢谢我们带自己的杯子。然后它旁边这里还有一个机器，可以卖鸡蛋啊，哇，还有自己的黄油，所以我们要放2毛进去，打开。Oh my god， 这是200毫升吗？我感觉被骗了吗 ？OK， 你看。很白哦，就像牛奶一样，看起来不太干净，因为我看到里面有个黑点。That's really good， 它真的好好喝。我给它满分，我把它干了，为了中华友谊。啊，给你看牛。下一个就是这个面包机器，这里有各种面包了。那面包机器我先给大家说一下，在比利时特别火，整个比利时都有700多个面包机器。它有蛋糕，它有正常面包，它还有巧克力呢。我们先拿11 enter OK， 这个第一个是5.3欧，这个你看得到吗？OK， 第一个是这里的一个特产，先不给你们看。第二个是8欧的巧克力，突然发现这个好骗人的。巧克力，巧克力。那我们现在就看看，这个是5欧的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这多好看！这里是这里的一个特色，看起来就是个巧克力圈，你看到吗？50步，他把它拿起来，你看下面有 cream。哇，好酷 ！OK， 这个，好吃的不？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，停不下来，再一口，对不起，我就开始讲话了。夏小春没有外卖，或者只有2-3个选择的外卖，大家都是自取的嘛，所以呢。这也说是自取的，24小时随时可以吃这个，太好喝了。大家有没有更奇葩的自动贩卖机？我知道我鼻子上有 cream， 但是呢 ，Are you okay？ 有需要不啊？如果你还没有点赞，记得给我点个赞。OK，
这个是给零点二巧克力，原价是九欧。他们有各种不一样的巧克力，你看这个特别颜色的，薄薄的，哦，好喝、哦。OK， 今天的自动贩卖机就到这儿了，我希望大家喜欢这个视频。好，拜拜。